刚才排的过程当中，突然感觉隐隐的肚子痛啊，后来痛的更明显一点啊，我还以为刚才这个外套没穿，温度18度有点冷哦，我穿上了以后还是这样，我又看到那港湾了啊，飞碟在上个高空快速的旋转，啊，为了表明这个确实在旋转，旋转呢产生蓝风嘛，肚子受凉了啊，就刚才临排过程当中啊，飞碟旋转啊，受凉了，肚子不舒服是受凉引起的啊，受凉引起快速解决的方法就是，一个临排把那个信息传出来，然后热毛巾捂一下子，2分钟就好了啊，那好啊，知道了马上去操作啊，好，再见，再见。